那目前可以看到台北市外头其实天气还算是相当的不错，那今天的天气跟昨天大致上是相同的，水汽比较少，各地都是多云到晴，但是中午过后山区还是有机会下起午后雷阵雨。我们先看到今天的日期，今天呢是9月9号星期四了，那目前台北市外头28.5度左右，今天的降雨几率就只有10%，但是我们赶快来关心一下台风的最新动态。先看到呢这个13号台风康森，它目前依旧是一个轻度台风，现在它已经准备往海南岛的方向前进，所以对台湾来说根本是没有什么影响。但是后面这个灿树台风呢，它在昨天晚间已经变成了强烈台风了，所以要提醒大家接下来防台的准备可能要开始慢慢的做好了，尤其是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哦，因为接下来呢灿树台风预计是会从巴士海峡这边通过，那目前它的路径是又有在稍微的往南收一些了。那刚刚有提到就是要看太平洋高压的强度，如果太平洋高压比较强的话呢，这个台风又会再往南收一些，但是如果太平洋高压是比较弱的一个情况，台风的路径有可能会再往北偏一些些，所以接下来其实路径的变数还很大，我们会持续的帮大家进行关注。再来看到卫星云图，关心一下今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。那么今天基本上各地都还是比较闷热的一个天气形态哦，所以温度大概是维持在33到35度左右，所以提醒大家外出的话还是要记得多补充水分。但是我们来看到高温资讯图，我们还是要提醒哦，花莲跟台东地区的观众朋友，因为今天高温还是有机会来到36、37度左右，尤其是近中午的这一段期间，所以提醒呢花东地区的观众朋友外出的话，防晒的工作也是要做好的。再来，我们看到定量降水预报图，关心一下今天的降雨范围又再度的缩小了一些。我们可以看到今天主要是山区的部分会下起一些午后雷阵雨哦，另外呢，在沿海地区白天的时候还是有机会稍微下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，但是基本上今天全台各地的水汽是比较少一些了。入夜之后呢，基本上全台各地的降雨都是趋缓下来，又回到这样子晴朗的好天气。再来看到天气走势图，要提醒大家喽。今天到明天呢，其实天气都是非常好的，比较闷热，比较炎热，所以大家外出的话，防晒的工作是一定要做好的，千万是不要中暑了。那么从礼拜五下半天开始呢，其实台风慢慢的靠近，所以沿海地区的风浪就会变得比较大，那就提醒海上队的观众朋友要多加留意。到了礼拜六的时候，其实台风真的就蛮靠近了，那首先被影响到的就是东半部地区，尤其就是台东地区的观众朋友会感受到这个开始有一些风雨的情况。那么到了礼拜天的时候，会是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候，到了礼拜天的时候，连屏东啊南部地区也通通都会感受到台风的威力，所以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因为它是一个强烈台风，防台的工作还是一定要记得做好。那么最后关键字我们要来提醒大家，这几天白天的时候天气都相当的不错，所以外出一定要记得防晒的工作。那么今天一样，晚间到清晨这段期间，沿海地区还是有机会下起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。最后就是要提醒，今天各地的山区依然是有机会在中午过后下起午后雷阵雨。以上就这节气象资讯，让您出门上班上课穿衣服有参考。